东方人、西方人，还有非洲人长得都非常不一样。到底亚当长了什么样子呢？当然没有人确实的知道，可是有一点线索，我们可以来看一看。首先，我们来看看《创世纪》里面怎么说。《创世纪》第一章就说，神说，我们要照着我们的形象，按着我们的样式造人。这句话是什么意思？我们可以看《创世纪》第五章，这里说，亚当活到130岁，生了一个儿子，形象样式和自己相似，就给他取名叫赛特。所以我们知道，这里一定是说赛特长得很像亚当，用了同样的字形象跟样式。形象英文翻成 image， 就是他的外貌。所以虽然没有人正眼看过神，亚当的样子一定很像阿爸父神。我们知道以西结、以赛亚，他们都看过阿爸父神，可是他们好像都没有正眼看。他们所形容的是宝座上的荣光，使得他们没有办法正眼去看。另外，摩西他也因为神的荣光，他没有办法正眼看神，所以他只能看到神的荣耀的一部分。可是我们来看一个线索，有一个小男孩叫做 Cotton， 有一次他们全家出去旅行，这孩子得了盲肠炎，可是被医院的医生误诊，拖延了很多的时间，一直到他快要死的时候，他的父亲看到他脸色已经发白了，才把他换到另外一个医院。那边的医生说他是急性盲肠炎，需要马上开刀。结果就在开刀的时候，他到了天上，他看到耶稣，还碰到一个他不认识的一个姐姐。那个姐姐2个月的时候就流产了，他的父母亲从来没有告诉过他。另外，他还碰到一个他从来没有碰过面的曾祖父。他的曾祖父死得很早，可是他的父亲从小跟祖父非常亲，常常一起出去打猎，所以他很怀念这位祖父。他父亲听到 Cotton 在天上遇到祖父，就把祖父的照片拿出来给 Cotton 看，可是 Cotton 看了以后都说不像不像。一直到他的父亲在整理照片的时候，拿出祖父年轻时候的照片， Cotton 看到了以后才说，这个才像是曾祖父的样子。这件事给他的父亲很大的一个安慰。 Cotton 的父亲是一个牧师，所以他就很希望打听一下子，看看耶稣长什么样子。他拿了很多不同的画家画着耶稣的图片给他看，可是 Cotton 都说不对不对。一直到他看到一个小神童画家，一个小女孩叫做 Akiana， 他看到 Akiana 画的耶稣的像，他才说对了，这才像。Akiana 他3岁的时候就开始有一些属灵的经历，他的母亲是不信神的，可是他开始描述他在天上看到的景象，他就画下来。他4岁就开始画画，也写诗。他画的画很像专业的画家画的。他说耶稣告诉他，要他把在天上看到的景象都画出来。他每一次要画的时候，那个景象又会重新回来。他就用头脑里面看到的那个景象把它们画出来。可是他要开始画耶稣的时候，耶稣的样子却怎么样都回不来。他就很沮丧。他就请求他的家人都为他祷告。然后过了几天，有一个木匠来敲门找工作。当他看到这个木匠的时候，他就发现那个木匠的脸就是耶稣的脸，所以他就邀请那个木匠能够当他的模特儿，让他把他画下来。那个木匠起先说好，可是后来木匠又说不行。那个木匠也是一个基督徒，他觉得他不够资格做这件事情，所以他就不肯来。可是小女孩 Akiana 就继续为这件事情祷告，希望她能够打电话回来。后来这个木匠果然打电话回来了，说他改变主意，他愿意，所以他就用这个木匠做模特儿，画出了耶稣的像。图画里面那个耶稣还有蓝色的眼睛。如果这两个孩子的经历都是真的话，很可能耶稣在他回到天上以后就恢复了他原来的样子。可是我们知道耶稣长得很像阿爸父神。约翰福音这里记载着，耶稣说，人看见了我就是看见了父，你们看见我就是看到阿爸父神。所以我们知道耶稣跟阿爸父神一定是长得很像的，而亚当又是照着阿爸父神的样子造的。所以从这点我们可以推测，阿基亚纳画的这个耶稣的像，其实亚当应该就长得差不多这个样子，他们应该都长得蛮像的。当然这只是一个推测，不过这是至少这是一个很有意思的一个线索。